玛娃台风虽然已经远离台湾，不过强风为南部地区带来了灾情。屏东潮州有废弃保龄球馆，至少有10面的窗户玻璃被强风吹落，砸中了路旁的车辆。而高雄也有路树、路灯被吹倒。 车辆经过没多久，突然天降玻璃，路旁3辆车全被砸中，还有整面玻璃掉在路中央。现场位在屏东潮州镇光复路与光明路口，车停路旁无端遭殃，车主也傻眼。现在我还不太确定是到底是要找哪一位，想要问警方。今天风很大吗？ 刚来上班路上风势很大。1号上午，这栋建物2楼的废弃保龄球馆门窗疑似年久失修，又碰上强风，至少10面玻璃掉落，幸好没有砸伤人。屏东气象站测得上午9点左右，平均风力5级，中午增强到6级左右。强风也吹倒高屏大桥往屏东方向的分隔岛路树，有驾驶来不及反应，直接撞上。 强风也在高雄造成灾情。高雄前镇区新东公园矗立在公园内的树木，疑似树根遭重蛀，不敌强劲风力而倒塌，乘凉民众赶忙跳开。位在新兴区的巨型帆布也被强风掀起，风太大，把它吹离了，所以要停掉车来处理掉。那个台风外围环流，因为地形的效应在我们南部地区。 有比较强的这一个沿山流的情况。高雄气象站表示，12点左右，弥陀区测得瞬间阵风有9级，前镇左营等地7到8级，而强风影响将到2号凌晨。市府也统计，截至1号下午2点，至少8起路树倒塌，有骑士遭砸中轻伤。小港区有民宅临近新建案，强风吹起铁条刺穿民宅铁皮屋顶。市府也提醒，台风外围环流影响仍在，全市工地还是得小心防护，确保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